三國亂世打了近100年，曹魏、蜀漢、東吳拼到最後，天下終於重新歸於統一。所有人都以為一個真正的盛世要來了，可誰也沒想到，僅僅幾十年後，西晉便爆發八王之亂，緊接着五胡南下，中原大地屍橫遍野，洛陽與長安先後淪陷。而更讓人後背發涼的是，後來毀掉西晉的那些致命隱患，幾乎全部出自同一個人之手。晉武帝司馬炎，這個親手結束三國時代的男人，為何又親手埋下西晉崩塌的禍根？曹魏咸興2年，公元265年，司馬昭去世，司馬炎繼任相国，晉王位，掌握全國軍政大權。不久，曹魏皇帝曹奐上位於司馬炎，司馬炎登基，改國號為晉，史稱西晉，改元太始，成為晉武帝。司馬炎稱帝後，總結前代王朝滅亡的教訓，認為曹魏政權對宗室過於約束防範，導致皇帝孤立無援。為了保護皇室，他實行5等分爵制度，把很多同宗的叔侄兄弟封為王。剛繼位時，一次就封了27人，後來又陸續增加封賞，總共封了57位王，還允許各位諸侯王自己挑選王國內的官員。他還任命幾位宗王率領重兵，駐守在許昌、鄴城、長安等戰略要地，來保衛首都洛陽。這種宗王出征的安排，看似是秉衛皇室的良策，實則賦予宗王重兵與地方實權，使其成為割據一方的勢力。晉武帝去世後，繼位的晉惠帝昏庸無能，手握重兵的宗王們為了爭奪中央控制權，相互攻伐，最終引發了持續16年的八王之亂。這場動亂耗盡了西晉國力，加劇了社會動盪，不僅摧毀了西晉的統治根基，更成為西晉由盛轉衰的重要轉折點，也印證了宗王出征政策的致命弊端。因為依靠朝臣和士族的支持，司馬炎才能建立西晉政權，所以他對那些擁戴自己有功的大臣和世家大族非常照顧。比較突出的是，他為了防止功臣們因為官職高低而發生爭執，融合了上古時代和漢代的三公的名稱，在中央政府設置了品級很高的太宰、太傅等8個官職，號稱八公，成為歷史上少見的因為人而設置官職的典型例子。除此之外，他也對下屬官員大加封賞，先後被封為異姓公侯的有500多人，按照規定不同等級分爵的11標準，是被封地區百姓全部賦稅的1/10，後來又擴大到了1/3。蜀漢滅亡後不久，為了穩定巴蜀地區的人心，他又任用了一批曾經在蜀漢任職的官吏擔任朝廷官員。司馬炎沒有採用一朝天子一朝臣的常用做法，而是用拉攏收買人心的方式，穩定各級官吏，來確保社會平穩過渡。司馬炎為了穩固新建立的西晉政權，大肆拉攏士族豪門，不僅給予高官厚祿，還默許他們兼併土地，壟斷仕途，世家大族的勢力因此迅速膨脹，逐漸形成尾大不掉的門閥集團，也讓西晉的統治根基開始變得越來越脆弱。在用人方面，司馬炎盡量不計較過去的恩怨，任用了一些原來屬於曹魏集團的官吏。太常丞許齊的父親許勇因為參與魏王廢黜司馬師的密謀，事情洩露後被處死。司馬炎認為許齊有才能，就不顧別人的反對，把他提拔為持部郎。後來他還選用了一批曾經在蜀漢政府任職的人，其中包括著名學者喬州、文麗等人，以及諸葛亮的孫子諸葛津。為了恢復長期戰亂後的經濟，晉武帝推行戶調制制度，通過占田、徵稅、整頓戶籍等方式，重新恢復農業生產秩序，並把大量流民重新安置到土地上耕種。雖然這一制度在推行過程中遭到了豪門士族的抵制，但仍在一定程度上緩解了戰亂後的社會凋敝，使西晉經濟逐漸恢復元氣，也為後來的太康之治奠定了基礎。隨着天下重新統一，長期被戰亂壓抑的文化也在太康年間迎來了短暫繁榮。司馬炎在政治上採取較為寬鬆的政策，用人不計前嫌，還積極籠絡和保護各類人才，這使西晉一時間名士雲集，文風鼎盛。後世將這一時期稱為太康文學。
代表人物有一左、二路、二潘、三张，其中最著名的便是慈父家左氏，他耗費多年心血寫成《三都賦》，其中一经問世，立刻轟動整個洛陽城，士族豪門爭相傳抄，甚至導致紙張價格暴漲。洛陽紙貴的典故也由此流傳千古。《三都賦》不僅是太康文學的代表作品，也為後世研究三國時期風土人情與歷史地理留下了重要資料。而被後人稱為太康之音的陸機，則是當時名氣最大的文學家之一。他的詩文辭藻華麗，文風典雅，對太康文學的形成影響極大。除此之外，陸機所著《文賦》還是中國文學史第一篇系統性的文學創作理論著作，而他留下的書法作品《平復帖》更被後世視為書法珍品。洛陽城內名士雲集，詩賦盛行，也讓太康年間成為西晉最具文化气息的一段時期。太康年間，在民族關係方面，晉武帝採取了安撫招納和武力政府相結合的政策，主要以安撫招納為主。在晉武帝這種政策的感召下，塞外匈奴等少數民族的首領紛紛帶領自己的部族留洋遷入中原定居。太史年間，塞外匈奴遭遇大水災，塞尼、黑浪等2萬多部眾前來歸附。晉武帝又接納了他們，讓他們居住在河西原來的宜陽城下。後來又陸續有不少部落遷入內地，和漢族百姓雜居在一起。太康年間，匈奴首領周大伯韋沙率領匈奴各部一共10萬多人，前往雍州刺史扶風王司馬嵑那裡投降歸順。還有匈奴胡太阿後的29300人主動歸順。大竇德一句等人帶領部落11500人，帶着22000頭牛、105000頭羊，還有數不清的車馬等物資前來投降，並且進獻了當地的特產。晉武帝全部接納了他們。咸寧太康年間，鲜卑、五姓蠻夷、張科寮、西北雜魯等民族陸續遷入內地居住。晉武帝對前來投降有功勞的少數民族首領還給予獎勵和封官。對於晉武帝招納匈奴等少數民族遷入內地居住這件事，接近朝廷內部有很多不同的意見。一些人認為羌胡族人狡猾多疑，心思難以猜測，讓他們居住在內地對晉朝的統治不利，因此他們建議把已經遷入內地的各少數民族遷回中原以外的地區。當時的西河侍御史郭欽向晉武帝呈上著書，提出了遷西戎狄的主張。他認為應該把戎狄族人遷到西北邊界以外的地區，但這一主張被晉武帝拒絕了。而這一拒絕與晉武帝推行的中王出政政策形成了致命的疊加隱患，直接為後來的五胡亂華埋下了禍根。中王出政本就賦予甄氏諸王重兵與地方實權，最終引發了八王之亂，耗盡了西晉的國力，撕裂了中央統治，讓朝廷徹底失去了管控內遷少數民族的能力。那些被安置在中原腹地的匈奴、鲜卑、羯、氐、羌等部族，在西晉內部混亂、無力約束的情況下，紛紛起兵反叛，進而爆發了持續100年的五胡亂華。百萬百姓流離失所，華夏文明遭受重創，而這一切的源頭都離不開中王出政政策的弊端，以及晉武帝對民族隱患的忽視與放任。晉武帝司馬炎在位期間，西晉完成了對全國統一，結束了自東漢末年以來持續近100年的分裂與戰亂，中原社會也終於迎來了短暫的安定。太康年間，人口逐漸恢復，農業生產重新發展，長期荒廢的土地再次得到開墾，洛陽等地重新恢復繁華景象，天下一度呈現出太康之治的盛世氣象。與此同時，西晉在制度、文化與科技等方面也取得了不少成就。晉朝進一步完善了中央官制，3省制度開始逐漸形成，同時還設立國子學、諸博士等機構，推動了教育與文化的發展。在科技方面，制圖術、樓船、指南針、瓷器製造以及醫學等領域也都取得了新的進步。然而，太康盛世的繁華背後，中王擁兵、門阀做大、胡人內遷3大隱患也正在悄然滋長。
司馬炎不會想到自己苦心建立的統一王朝，不過只是亂世與亂世之間一段短暫而脆弱的間隙。西晉的統一並沒有真正終結亂世，它只是讓一個更加黑暗的時代緩緩拉開了序幕。